손님들한테 직접 한 번씩 여쭤볼게요. 와가지고 점검부터 하시겠다? 不，我想要最後兩個客人讓他來服務，好不好？ 전 다시 이제 한국으로 돌아가야 돼. 다시, 다시. 바이바이. 謝謝. 돌아갑니다. 再見. 正來尞哦，正來尞。 拜拜。 拜拜。 耶！ 辛苦了，辛苦了。 수고하셨습니다. 辛苦了。 빨리 나가서, 어? 請問還有營業嗎？剛剛坐在我來肚子，我們都還沒有吃飯，我們是對面向對的。 好，你是幾位呢？ 大概有六位同仁。 哦。 파이팅！